最近天气多变化，感冒的人多，而且很多人也觉得喉咙痒痒的。我们要提醒您了，呼吸道的保健真的很重要。营养师就建议大家要多吃富含维生素 A 还有 C 的食物，可以保护您的呼吸道黏膜。农历年大家团圆围炉吃好料，偏偏天气又冷，容易感冒。病从口入，呼吸道可是首当其冲，因此吃什么也很重要。营养师建议，不如就从团圆菜下手，多一些维生素 A 和 C， 强身健体。以维生素 A 来讲的话，它是可以增加我们黏膜组织的一个完整性。那黏膜组织如果比较健康的话，事实上在预防感冒上面来讲是比较有帮助的。维他命 C 的话是具有抗氧化。之后可以增加身体的免疫能力。偏黄红色或是绿色蔬菜，像是南瓜、地瓜、红萝卜，可以配饭，还能拿来点缀色彩。菠菜、茼蒿、芦笋，多炒几样菜，丰富纤维，越多越好。鱼油里面它也会有维生素 A， 维生素 C 的话，它含量会比较多的，通常是在水果、芭乐或者像樱桃。最好饭后再来点水果，补充维他命 C， 大家吃得开心，头好壮壮，也能过好年。记者柯三蒋云琪台北报道。